掌门好，我们今天因为我们自己的这个舞蹈，我们给自己起了个新的队名，叫做鸟语花香。哎，哇，我是来自成都 Hello Dance 的黄潇。我是来自成都 Hello Dance 的王涛。队长们好，我是来自成都 Hello Dance 的盖盖。哎呦，又都是成都的。然后我们风格偏 Jazz 一点。然后在第一轮的时候都是王嘉尔队长这边。哦。我决定，我这一轮先不说。对，我学到了，那我就知道有多好了。哦，对。你还蛮喜欢四川的选手，没话说啊，没话说，对，没话说，不评论。真的，他在你的心中不认识，不认识，不认识，谁呀、啊？太知道保护对手了，这次知道了。Nice to meet you. 哇哦！好美。我鸡皮疙瘩都起来了，高姐，好厉害哦！我要死了，我天哪！好强！大自然来到了大自然，哇，憋在心中哇半天了，这就是艺术！哎呦，哎呦，啊，我们现在。要看一下四位队长是如何的评判。二，哇哇哇！哎，我想问一下，这谁编的这个舞啊？我们一起编的。哦，我们一起在选歌的时候听到这首歌，就觉得这首歌很有生命力。然后我们就想到，其实。世间的树，世间的草和人，他们都是一样的。我们可能有生长发芽的时候，有开花结果的时候，有落叶归根的时候，然后再到重生，这就是生命。所以说，我们就把这种感受，把它放在这个舞蹈里面去，用我们的方式诠释出来。对，因为我能看到起伏，最开始的一些那种碎点，然后到之后一些大幅度的动作，我是感觉能看到慢慢生长的感觉。对，很棒，恭喜你，谢谢，全票通过，谢谢。